我今天给你讲一个不用吃药就能够止咳的小妙招。根据世界卫生组织还有很多权威指南，还有很多这些权威的医疗机构的推荐呢，吃蜂蜜有的时候呢，它比很多非处方类的止咳药啊效果还好。推荐的用于普通感冒引起的急性咳嗽。那这是为什么呢？一方面讲啊，你想蜂蜜是不是稠啊？它特别容易粘在这个咽喉上。那这个黏膜表面啊糊上一层蜂蜜，就减少了它的刺激，这种起到止咳作用。第二点，蜂蜜当中是有很多化合物的，它本身就有一些消炎和抗菌的作用，就减轻了咽喉部的这个炎症。第三点，有研究发现喝蜂蜜会减少粘液的分泌，所以说它对湿咳和干咳都有一定的这种止咳效果。根据欧洲儿科杂志的一篇研究就指出来，在很多时候喝蜂蜜它的止咳效果呢比很多非处方类的止咳药效果呢还要理想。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讲重点了，到底怎么样来通过喝蜂蜜来止咳。第一条建议就是一定是1岁以上的儿童和成人你才喝蜂蜜。那为啥有这个建议呢？大家都知道蜂蜜的加工过程当中呢，就很容易有一些细菌的滋生。那比如说像肉毒杆菌，那这种细菌会导致小体重的娃娃中毒，但是大体重的人影响就小了。所以说我们购买蜂蜜的时候，还是要买那些正规厂家的，尤其是经过这种消毒的这个蜂蜜，那质量呢可能要更保证一些。第二点，每次喝多少呢？每次大概就是2到5个毫升，喝了以后不管用，可以2个小时再给一次，每隔2小时再给一次。成年人也是这个剂量。第三点就是糖尿病的病人你就不适合了，引起血糖波动太大。第4个建议是，我们咳嗽其实只是症状，如果说你用了蜂蜜或者说有一些药物以后止咳效果不好，那么一定要去医院找医生看看有没有背后的肺炎呀、支气管炎呀，以免延误了病情。其实一提到止咳呢，我立刻就会想起我小的时候咳嗽的时候，我母亲呢就给我煮那个浓浓的梨水，喝完以后立刻我就止咳了。我还听我很多东北的好朋友，他们那边小的时候呢是买那个黄桃罐头，还有南方的一些好朋友呢就讲，我小的时候我一咳嗽呢，买个冰棍冰激凌一凉，我的咳嗽就好了。那你有什么止咳的小妙招吗？也请你呢发在留言区，也请你把这个视频转发到尤其是有孩子的家庭当中。那提醒大家你不想吃那么多药的时候，你可以试一试。很多时候呢，我们很多祖先的智慧我们很多民间的智慧，又经过科学验证以后的这些小妙招还是非常好用的。